所有认识丝瓜囊的人注意了，90%的关节疼痛、手脚麻木出筋以后不用往医院跑了。《本草纲目》记载，它能通人脉络脏腑，祛风解毒，是个很好的通经络的宝贝。3个黄金搭配不出人参汤，适合哪个你就用哪一个。第一，丝瓜络搭配桑枝，桑枝去风湿利关节，它俩一通一利，特别适合风湿腰腿疼、关节僵硬、阴雨天活动不灵活、关节肿痛这类人，坚持喝1周就行。丝瓜络呢用10克，桑枝呢用6克。第二，丝瓜络搭配丹参，丹参活血化瘀，这个组合手脚发麻抽筋的人要记牢，能调理气血瘀滞引起的手脚麻木抽筋。丝瓜络用10克，丹参用5克，一起煮水喝就行了。第三，丝瓜络10克，搭配生姜3片，红枣5颗，这样3样一起煮水喝。腰疼、腿疼、筋骨冷痛的人不妨去试一试，有上寒温通、驱散寒湿僵冷的作用。大伙儿都记下了吗？